结果，结果，结果。于大先答应了。我是喝了点酒，但我不傻。你不信啊？他真的答应了，他答应的可明显了。刚刚于大仙跟我说，这棵树马上就会落花。你不信？你把眼睛闭上。别睁眼啊！你等我一下，别睁眼啊！别睁眼！别睁眼！等一下啊！远山清秋千岁无忧，雪落渐渐一夜白头。难道你也在不懂的厮守恨不休，前世的太曲折无人割舍，你看花今生的再拉扯不该招惹，又为何倦了月色就把人落呢，始终罪恶，我还心着是不是很美，束手无策，梦里还假装着很美，不知是时刻折腾是折腾了点儿，可嫁不出来好看啊，分割着月色我这美丽。